先看视频。上海一小哥真的要笑死我了，和朋友去喝酒宿醉一夜，被人当成风景拍了一夜，小哥的手表还在，大金链子还在，三人喝酒两个朋友却不在了，只能说上海的治安真的太好了。正在想那两个哥们不仗义啊，这时网友评论：咋地，那两个哥们呢？跳河里了。后边大神补道：两位朋友也喝断片了，走都不知道咋走的，到家都没进门，楼道里睡了一夜。一位山东的兄弟说：要是在山东，那俩肯定在绿化带里尿尿时就地睡了。喝酒应该像下边大哥一样懂得节制。估计大哥的媳妇在对面坐着。下一位小姐姐堪称千杯不醉。网友说：隔了8个小时，交警硬是测不出酒精，原来是这样的，合一送一。喝酒还得是老将。打开任督二脉，瞬间开启状态。晚上咱一起喝点儿，不醉不归。